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寿亮哥。北京时间7月21日，2023年世界羽联世锦赛男子10米跳台半决赛已经结束了较量。本次中国队分别派出了练俊杰和杨浩这对双抛线，而二者也在本次的男子双人10米跳台比赛中已经斩获了一枚金牌，可以说二者也是中国跳水的新人王组合。最终，练俊杰以总分505.50分，以半决赛第一的身份进入决赛。本场比赛，练俊杰和杨浩的最大竞争对手就是16岁的日本跳水天才玉井陆斗。比赛的时候，杨浩在第一跳的时候完成了中规中矩，得到了84.80分，占据第三位。而练俊杰似乎有点慢热，第一跳练俊杰完成的略微有点瑕疵，只得到了80分。首轮结束，玉井陆斗以86.40分位居榜首。而杨浩处在第三位，练俊杰只排在第五位。结果在第二跳的臂力动作上，杨浩也出现了比较大的失误，这一跳杨浩只得到68.25分。而练俊杰在第二跳的5253B 向后翻腾两周半转体一周半躯体中就爆发了，这一跳练俊杰上演了水花消失术，得到86.40分的高分，排名上升到第二位。在第三跳中，前面一直排名第一的玉井陆斗出现了炸雨的现象，这一跳玉井陆斗只得到55.50分。而练俊杰在第三跳的臂力动作上继续有着非常不俗的表现，这一跳练俊杰得到了84分的高分，逆转成第一位。前三轮结束，练俊杰以总分250.40分位居榜首，杨浩排名第五位，而玉井陆斗排名掉到了第八位。结果在第四跳的时候，玉井陆斗又再出现了炸雨的现象，这一把日本教练都气坏了。这一跳玉井陆斗仅得到了50.40分。而练俊杰在第四跳的3077向后翻腾三周半抱膝中也出现了一点小失误，这一跳练俊杰得到了81.60分。前四轮结束，练俊杰处在第二位，而杨浩继续处在第五位，而玉井陆斗排名已经跌出了前九。第五跳练俊杰完成的依旧还是有点瑕疵，这一跳练俊杰只得到81分，继续处在第二位。而在最后一跳中，玉井陆斗也找到了状态，这一跳玉井陆斗得到了86.40分。结果在最后一跳中，杨浩终于爆发了。这一跳杨浩不管是空中姿态还是入水都做得非常到位，轰出了94.35分的全场最高分。而练俊杰在最后一跳的1097向前翻腾四周半抱膝中也爆发了。这一跳练俊杰高质量完成，得到了92.50分的高分，实现了逆转。最终练俊杰以总分505.50分逆转夺得半决赛第一，进入决赛。杨浩获得第三名。赛后获得第七名，顺利晋级决赛的玉井陆斗当场哭了起来。如果再来一个炸雨的话，估计他就要被直接淘汰了。而练俊杰和杨浩在半决赛中必然也是有所保留的，也期待他们俩在决赛中会有更加精彩的表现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，看一下你预赛事，由我大嫂相伴，我们下期再见。